他是北宋开国大将，战功显赫，他们真的迫害过杨家将吗？真实的历史比演绎更悲壮。看过杨家将系列的影迷们一定对潘仁美这个角色恨之入骨，此人狡猾奸诈，公报私仇，逼得一代忠烈杨继业绝世而亡。不过北宋历史中并没有潘仁美，只有潘美。那历史上的潘美到底是一个怎样的人呢？下面请大家跟着包包说历史一起来了解下吧。点个订阅不迷路，包包说历史带你一起了解历史故事。986年，杨业被逼着率数千兵马与十几万辽军大战，谁知退至陈家谷时，说好的援兵却不见踪影。杨业悲痛到捶胸顿足，无奈之下看着眼前伤痕累累的士兵，他不忍心让士兵们战死在这里，于是劝说士兵道：各位都是有父母妻儿的人，他们都盼望着你们回家，今日大家自行逃命去吧，不要跟着我做无谓的牺牲，回去之后请替我报告陛下，杨业再不能为陛下效力了。然而他手下仅剩的百余名士兵竟无一人愿意离开，而是异口同声道：甘愿与将军同生共死。杨业含着热泪点了点头，随即率领他们向辽军发起了冲锋。于是出现了这样的画面，百余名宋军战士在比自己多几十倍的辽军围攻下，一个接一个倒下，直到全部战死。73岁的老将军王贵张弓搭箭，射杀辽军数十人后箭矢用尽，与敌军肉搏时牺牲。杨业的儿子也力战身死，杨业则是拼尽全力斩杀数百辽军，这不是吹牛，而是真有历史记载。后来由于战马受伤不能奔跑，又转入树林与敌周旋，没想到辽将耶律西堤一箭射中战马，杨业立即坠下马来，被契丹人俘虏。杨业这个名字令契丹人闻风丧胆，就像汉朝时的匈奴人畏惧飞将军李广一样，这样的人物一旦劝降，不仅振奋辽国军心，更能极度打击宋军士气，于是极力劝降杨业。但杨业却说：陛下以国事待我，我也希望在边疆杀敌手边来报答他，如今被奸臣所胁迫，致使大败，还有何脸面活着，于是绝食三日而亡。如此悲壮惨烈的结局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的？杨家将演义里说，是奸臣潘美设计陷害杨家将，致使杨业兵入两狼山，陷入辽军重围。杨家将在随后的金沙滩一战中，大狼、二狼、三狼战死，四狼、八狼被俘，七狼被潘仁美以103箭射杀，杨业则是在突围无果后一头撞死在李陵碑。小说演义里是这么说，但真实的历史却天差地别。历史的真相究竟如何呢？这件事的大背景是宋太宗发动第二次北伐，试图收复燕云十六州，宋军分东、中、西三路共20多万大军向燕云十六州开进，其中杨业所在的西路军以潘美为主帅，杨业为副将，宋太宗是个业余的军事选手，在开战后依然遥控指挥，瞎干预，导致宋军大溃败。东路军和中路军在溃败南撤后，只剩杨业和潘美所在的西路军还在燕云十六州境内。这时他们接到了宋太宗的圣旨，要求他们掩护环、朔、云、应四州的老百姓撤回宋朝境内，但辽军已经攻占魏州、环州，西路军已经是孤军，自身能不能安全撤离都成问题，更别说把百姓迁回宋境了。但杨业不愧是名将，他当即就想到一条绝妙的计策，现在敌军兵士气旺盛，不宜交战，而且朝廷也只让我们掩护百姓撤退，我们可以率军从代州出大石路，同时先派人秘密联系云、朔两州守将，当大部队从代州开动前往大石路、应州西面时，让云州百姓先撤离，当大部队到达大石路后立即进驻应州，这时辽军必定来进攻应州，趁这个机会让朔州守将带着百姓赶紧撤离，直接往石碣谷走。注意，当宋军进驻应州后就可以威胁辽军占领的环州，所以辽军主力会被吸引在环州和应州一带，这时再带着宋军主力掩护应州百姓往石碣谷且战且退，并提前安排1000名弓弩手埋伏于谷口，再派精锐骑兵接应救援。这样一来辽军会被引入石碣谷的伏击圈，这样一来不仅百姓可以撤离，还能保全宋军主力。谁知监军王申却认为此时手里尚有数万精兵，不应该畏敌如虎，应该大张旗鼓地从雁门关往北进发，直逼朔州，与辽军正面对决。刘文玉一个不懂军事的庸才，也认为应该与辽军正面交锋，很明显辽军势大，有十几万大军，不宜硬碰硬。杨业当即反对道：不可，此举必败。没想到王申听完后竟开始嘲讽并威胁杨业，
将军平日里被契丹人称为杨无敌，不想今日却畏敌如虎，该不是有别的想法吧？此话一出，问题的性质可就变了。杨业本来就是降将，王申这话是在怀疑他是不是有叛国通敌的想法。点个订阅不迷路，包包说历史带你一起了解历史故事。面对监军的冷嘲热讽，杨业愤怒交加，却又无可奈何。因为主帅潘美至今仍是一言不发，保持沉默，监军是代表皇帝监察诸将，要是得罪了监军，等回去之后要是在皇帝面前打一下小报告，说你怯战畏敌不前，甚至通敌，那可就惨了。宋太宗此人疑心很重，连这么大规模的北伐都在遥控指挥，可见对权力之看重。潘美兴许是看出了这一点，所以他选择了明哲保身，一言不发等于是默认了王申的主张，连主帅都不站出来说一句公道话。杨业无奈，只能率军大张旗鼓北进，与辽军正面作战。临行前，他哭着对潘美说，此行必定不利，我本是太原降将，承蒙皇帝陛下大恩，不仅不杀我，还授予我兵权，不是我畏惧敌人，而是要等待时机杀敌立功。如今大家都指责我畏敌怯战，我应该率先与敌死战。潘美再次沉默。杨业又指着远处的陈家谷说道，请诸位将军在陈家谷左右两100上步兵和弓弩手作为支援，等我转战到这里，大家就率军杀出接应我，否则我必将全军覆没。这回潘美终于开口表示同意，王申也答应了他的要求，等他出发后当即进驻陈家谷。但致命的一幕终究还是发生了，杨业所部大张旗鼓北进之后，辽国名将耶律斜轸不敢大意，亲自迎战。他在大道两旁设计伏兵，先派小股部队与宋军交战，佯装败退，当宋军追击一段后，突然伏兵四起，宋军陷入重围。杨业败退至狼牙村，而埋伏在陈家谷的王申登上高地瞭望，等了一段时间也没看到杨业，心想该不会是辽军败退了吧，这打败辽军的头功可不能让杨业抢了去，于是率兵前进与杨业抢功。而主帅潘美对于监军私自带兵离开的行为却无力制止，竟放任他离去。看着王申离去，潘美又犯了大错，他竟然又带着所部人马沿着河谷向西南前进20里。当杨业在辽军的重围中浴血奋战，从中午一直杀到日落时分才到达陈家谷，此时杨业身边仅剩百余人，而陈家谷却不见一兵一卒，事先约定的援兵一个都没有。于是发生了开头那一幕，潘美算不算陷害杨家将呢？从整个过程来看，不难理解，潘美可能觉得自己受到皇帝的猜忌，不然不会派监军来。潘美为了避免猜忌，不敢得罪监军，即便身为主帅也不愿仗义直言，如果他以主帅的身份压制了监军，将来要是落下一个将在外，军命有所不受的罪名，那就惨了。又或者监军王申再告他一状，也够喝一壶。因此他选择了一言不发，选择默许的态度，就这样葬送了北宋一员名将。要知道潘美可是北宋开国名将，在赵匡胤时代的统一战争中立下赫赫战功，他曾经独自统帅大军攻灭南汉，又与曹兵一起平定江南。宋太宗攻灭北汉时，潘美更是大破北汉军队，可以说潘美属于北宋开国功臣，有着很强的军事能力，而且资历上比杨业更老，选他做西路军主帅也是应该的。但是这样一个战功赫赫的人，又怎么不会明白监军王申的主张会害了数万将士的性命，明知会招致大败，他还是选择了默许，这也是潘美晚节不保的一大败笔。后人将其演绎成奸臣潘仁美是陷害杨家将的唯一责任人，落下一个陷害忠良的骂名，也算是一种惩罚吧。宋太宗得知真相后，将潘美降职三级，监军王申被流放荆州，刘文玉免官流放到登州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个王申在后来宋军与西夏李元昊的战争中再出昏招，导致宋朝错失了攻灭西夏的时机，宋朝不杀士大夫这条规矩终究还是反噬了自身。而潘美当初的决定背后的根源，正是宋朝以文治武，对武将极端猜忌的心理造成的。如果没有作为文官的监军出现，没有宋太宗的遥控指挥，估计燕云十六州直接打下来了，根本不会出现后面的情况。中宋300年，知名的武将几乎没有善终的，一切的开端就是从宋太宗开始。贻误宋朝300年，宋太宗是有直接责任的。点个订阅不迷路，包包说历史带你一起了解历史故事。